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电商创文小一。现在呢，要向大家展示 Sony Xperia XZ3 的照相功能。那它的主镜头呢，有1900万像素，搭配超高 ISO 12800感光度，可以让我们呢在夜晚的拍照的时候，可以拍出明亮又美丽的照片。那前镜头呢，搭载1300万像素，可以拍出很像单眼效果的景深自拍，而且呢，还有美颜美肌的效果哦。那这个很酷的智慧启动相机功能，可以预测使用者拿起手机的下一步是准备拍照，那就会帮我们直接开启照相功能咯。接下来9月22号连两个周末，我就会在北中南 Sony Mobile 专卖店与大家见面，现场呢会仔细介绍 XZ3，还会有一些小活动哟，大家来支持。